下一个就是讲到药物。那我先讲，我们大概会开吃什么药啊？对啊，无外乎就三种药，大家也不用太担心。第一个可能就是你的症状改。症状类的药，什么叫症状类？你容易肿，我开个利尿剂给你；你如果容易头痛，我开个简单的止痛药。可是大家不会长期让你们吃。那第二类的话，就是我刚才讲避孕药类的，因为你这个跟黄体素波动有很大的影响，所以某一些避孕药是对这个是有帮忙的。第三类真的都是在情绪类的，就我刚刚提到类似百忧解那一类让血清激素增加的药，但不外乎这三类，你吃不到太多其他的药。对，所以不用太害怕。所以你们不会说健保然后给付一些维他命 B 六啦，好钙片啦，维他命。好像 B 六健保省钱的角度，哎，可能是吃了立刻见效。B 六其实因为我要先讲 B 1或 B 六在经期不舒服的人会有改善，大概在营养很缺的地方。那个研究报告我们的话去查是印度那边，印度的营养本来就不是很均衡，所以它一补蛮有效。在台湾这个地方，我缺维他命 B 的没有那么的多，常常是一些外食族又熬夜又抽烟又做一些容易消耗维他命 B 的人，这种人比较缺，所以他一吃 B 会很好的改善。那维他命 B 就跟刚刚钙不一样了，它就不是平常吃，因为它的代谢太快，所以你就那几天要拼命吃才会有改善。那是不是有可能吃了什么反而症状会严重了？其实几个部分呢，一个就是你一定会知道，就是高盐的食品，因为很多女生在这段时间其实有水肿的困扰。就刚刚医生有讲，你一些激素的变化时，你本来就排水不易的，然后如果你又吃更多高盐的东西，把水留在身体里面，你的不舒服症状更严重。第二个，因为刚才我们讲说暴食的时候很想吃甜，可是会有暴饮，因为很奇妙的是他们发现甜食会加重金钱症候群的症状。有些人真的吃得很明显，尤其是精致糖类，一吃就觉得当时很高兴，后来很不悦。就是所以高糖的食品，尤其如果你高糖还合并什么，比如说有些人喜欢喝碳酸饮料，来个什么什么很甜的碳酸饮料，觉得喝下去一时又很舒服，那就惨了。为什么？它除了有高糖之外，它还有我们说的什么磷酸盐类。磷酸盐类我们刚才有没有告诉你，钙可以帮助你稳定你的这一段时间的情绪或干嘛，对，磷酸盐类刚好把它结合掉。你本来就已经不够，你还喝那个把它结合掉，那不是更惨？不过刚刚陈医师有讲到，其中一招叫比如针灸，对不对？针灸就是中医的范围了啦。对，洪医师，所以在你的角度有没有那种，比如说，哎呀，金钱症候群不舒服，水肿点个穴哈就泄洪了，然后心情沮丧点个穴笑穴，然后心情就很好。临床上还真的有这种穴叫开心穴。对，开心穴有没有？开心穴。我要先卖个关子，先告诉大家中医对这个金钱症候群的理解。我们是从肝经郁结这个角度来讲，所谓肝经，用西医的角度来讲，就是所谓交感神经，所以就是陈医师刚刚讲的醛固酮啦、血清素这一类。简单的讲，就是荷尔蒙的变化引起身体交感神经的变化，所以你有一些情绪啦，或是身体胀痛的问题，所以我们的解决也会从平常的保养来建议。那平常要怎么做呢？因为经痛不可能痛起来，金钱症候群不可能来的时候你才开始保养，大概在前14天，也就是排卵之后，你可以多吃一些所谓全麦类的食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觉得这个所谓排卵是一个转化的时候，中医认为是从阴转阳的一个转化的交界，比较敏感人这个时候就开始会微微的有一点症状，这个时候千万是不能吃精致的糖类，而且这个时候体质是比较偏所谓肾阴虚，所以我们就吃一些补肾阴的食物。那肾阴的食物都是一些全谷类，糙米也符合刚才维他命 B 的这种感觉，所以我们吃真正的食物，像玉米或黑豆都含有非常丰富的食物。那这个建议是比较针对一般外食族、上班族，你可能会忽略掉，所以你在排卵期后就开始吃这些东西。那像茴香、葵花籽油或者是洋葱也都是这个时候很建议的食物。那如果说你已经开始真正金钱不悦症了，在月经的前7天开始觉得情绪非常的烦躁，因为这个时候已经变成属阳的体质，所以我们一般偏于所谓的脾肾阳虚。那跟脾有关就是跟食物有关，所以它跟吃更有关系。你会发现吃越多越甜越胀的食物你会更不舒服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如果真的很想吃，要吃帮助消化的，像这个山药、羊肉或者是蛤蜊、鲜虾啦，甚至一些昆布、海产的东西，甚至就是像大蒜这类的食物，可以有效的减缓这样的症状。那假设经期真的来了，你也水肿了，然后也非常的不舒服，因为这时候血是大量的流失，那你需要吃一些补
补血的东西，还有一些安神的东西，像这个莲子、百合、红枣之类的。那木耳这种东西哈，它就是可以化淤血，所以如果你排得不顺的时候，你在这个时期会特别容易觉得疲倦。那如果你觉得吃真的太麻烦，还是想要学按摩的话，那就很简单，开心穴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开心穴其实在哪里？在耳朵。哦，我们耳朵下面是属于我们的头，所以这边是属于我们的脊椎，脊椎到最下面的这个尾骶骨的位置，就是属于我们的卵巢穴。大家可以看在耳朵两个耳环交界的这个 Y 型的中点的正中间。好，来来，哦，上面一个耳朵，就是这个，治好你的卵巢哦。就男补肾，那女补血，然后预防这个经前症候群，这个点就这个 Y 型交界这个点里面，就是我们这个卵巢的穴。好巧，所以这个穴道按下去可以有效调整我们内分泌跟荷尔蒙，让我们经前的水肿啊、心情不悦的时候消失。所以下次你旁边人抓狂或是情绪比较激动的时候，帮他拉一拉耳朵，让他稍微恢复一下平衡。拉一拉就可以哦，拉一拉要强刺激，就是要用力的掐，用力的掐会痛，用力的掐，你跟我掐我。金钱症候群，它有点类似说哈，痛从别的地方获得舒缓之后，情绪就会获得了缓和。是当下情绪起来的时候再按，还是平常就按下？平常其实就应该按，但是因为它是一个很特效的穴，所以真的在抓狂的时候赶快按，它会让你就是比较平静一点。好，这是金钱症候群，不舒服的症状我们如何来应对了？对，那另外在经期的时候。经痛的问题也是很多人的困扰，常常听到女性朋友在讲这个。那就陈医师来看，是什么样的错误的生活习惯可能会造成经痛呢？为了让大家记忆方便，现在也是要制造族群对立，所以我们设了很多组。第一个叫穿少的那一组，其实我这一点我非常赞成中医的一些概念，所以我们简称为什么会经痛？对啊，好妙。因为你身体漏风太多了。其实我相信，中医所谓风寒弱，我们自己也的确发现，如果比较容易受风，不论你头吹风、肚子吹风，我们的发现在月经不舒服的比例会比较高。但我请教哈，穿的少，包括白天你在活动的状态，也会受寒吗？还是在冷气房？还是穿背装啊？穿露背装，整个肚脐都露出来。对，然后整个背后都整个挖空这样。露背背也不行吗？背是我们督脉的大穴，整个肾气都是走那边。好，你如果整个露背，然后在冷气房吹一整天，然后说我很容易经痛，那我会建议你赶快去把外套穿起来。哎呦，不过我要讲是穿少这点要提醒大家是做好保暖。对，其实做好保暖恐怕是更重要的。那第二个大的族群其实是不动一族，我们其实看到太多不动，大家觉得不动的时候，因为血液循环变差，不单纯是这个，其实只要你有动，你血液循环改善。第二个，其实我们看到身边很多最近运动的风气也越盛，只要有去运动的人，其他血清激素都会提升，所以他觉得心情会比较愉悦。你看到身边很多的人。第三个是咖啡一族，那我要先讲，因为我们不要再把咖啡污名化。其实，在咖啡的研究里面，它跟痛经的相关性高或低呢，还没有一定呢。因为也有人说，咖啡如果你煮了好的咖啡，里面 B 群也不错，还可以缓解痛经。可是常常是重点是在喝咖啡这一组的人，常常都是熬夜压力大，需要提神的人。所以你必须要改善你原始的环境，不要让咖啡背了这个不好的名字。那最后一个是熊猫一组，大家一听就知道，其实常常熬夜、生活作息不好的人，你。很多人有经验啦，你本来生活都好好，换一个工作或者改成大业的时候，你其实很容易就变成金钱症候群，或痛经的比例就会增加很多。经痛，我曾经痛过最夸张一次是整个腰弯，就是站不起来，就直不起来，所以我只能整天躺在床上，而且躺在床上还不行，因为你腰整个会牵连到很酸，所以我得用缩着缩着躺着，然后硬逼自己赶快睡赶快睡。那幸好经期的时候就很爱睡，睡了你肚子才没感觉。可是你痛到这样，你就算缩着你还是不舒服、很不舒服啊。是药吗？等他睡着你才会没有那个感觉、哇，这个很困扰，很不舒服。那你有办法保养或是把我通常啊就吃的部分来讲的话，我会去比如说吃煮那种什么红枣、黑糖、姜茶这一类型热的啦。对，那冻的部分的话，我发现我也是实验了大概有半年以上，我才觉得好像真的是有效。